火烧云。晚饭过后，火烧云上来了，霞光照得小孩子的脸红红的，大白狗变成红的了，红公鸡变成金的了，黑母鸡变成紫檀色的了。喂猪的老头在墙根靠着，笑盈盈地看着他的两头小白猪变成小金猪了。他刚想说，你们也变了。旁边走来个乘凉的人对他说，您老人家必要高寿，您老是金胡子了。天上的云从西边一直烧到东边，红彤彤的，好像是天空着了火。这地方的火烧云变化极多，一会儿红彤彤的，一会儿金灿灿的，一会儿半紫半黄，一会儿半灰半百合色。葡萄灰、梨黄、茄子紫，这些颜色天空都有，还有些说也说不出来、见也没见过的颜色。一会儿，天空出现一匹马，马头向南，马尾向西，马是跪着的，像等人骑上它的背，它才站起来似的。过了两三秒钟，那匹马大起来了，腿伸开了，脖子也长了，尾巴却不见了。看的人正在寻找马尾巴，那匹马变模糊了。忽然又来了一条大狗，那条狗十分凶猛，在向前跑，后边似乎还跟着好几条小狗。跑着跑着，小狗不知哪里去了，大狗也不见了。接着又来了一头大狮子，跟庙门前的石头狮子一模一样，也那么大，也那样蹲着，很威武，很镇静地蹲着。可是一转眼就变了，再也找不着了。一时恍恍惚惚的，天空里又像这个又像那个，其实什么也不像，什么也看不清了。必须低下头，揉一揉眼睛，沉静一会儿再看。可是天空偏偏不等待那些爱好它的孩子，一会儿功夫火烧云就下去了。夫子，着火了。啊，什么？哪里着火了？天上。你看，从西边烧到东边。哎呀，你这孩子吓坏我了，这可是难得一见的火烧云啊。火烧云是什么？晚饭过后，火烧云上来了。你看火烧云给大地万物带来了什么变化？霞光照的小孩子的脸红红的，大白狗变成红的了，红公鸡变成金的了，连老人家的胡子也变成金胡子了。你知道这里用了什么修辞手法吗？知道，不就是排比吗？没错，运用什么变成什么的排比句，描写了霞光下的人和事物都变了颜色。麻豆，你能仿照这样的句式想象一下还有什么事物变色了呢？小白羊
变成小金羊了，麻豆变成红豆了，夫子的脸变成紫色了。就会胡扯。夫子你看，课文里都说天上的云从西边烧到东边，好像着了火，我和作者英雄所见略同啊。这个烧字用得好，不仅展现了火烧云的颜色，还表现出了火烧云如火般不断蔓延的动态美。那当然，火烧云还是千变万化的呢。哟，这都看出来了，那你找找作者是如何表现火烧云变化极多的。一会儿红彤彤的，一会儿一会儿一会儿。哎，夫子，这里又用了排比句。不错，连用四个一会儿，既写出了火烧云颜色的多，又写出了颜色变化之快。你能找出描写火烧云颜色的词语吗？红彤彤，金灿灿，半紫半黄，半灰半百合色。还有葡萄灰、梨黄、茄子紫等颜色。麻豆，你能再说几个类似的词语吗？象牙白、橄榄绿、柠檬黄。知道的挺多呀，上面写了火烧云颜色的变化，那接下来又写了火烧云的哪些变化呢？作者把火烧云的样子想象成马、大狗、狮子。这是在写火烧云形状的变化之多。麻豆，你能总结一下课文写了火烧云的哪些特点吗？特点嘛，变化极多，颜色多，形状也多。不但变化极多，还极快呢。对。那你说说课文是如何表现火烧云变化快的？您前面说了，四个一会儿表现了火烧云颜色的变化之快。至于形状变化之快嘛，让我找找。两三秒钟，忽然，一转眼，这些词写出了形状变化之快。不错不错，不过这瞬息万变的火烧云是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啊。嘿，一会儿功夫，火烧云就下去了，作者好像很恋恋不舍呢。是啊，本文充分表达了作者对火烧云的喜爱和赞美之情啊。哎，麻豆，你知道作者是按什么顺序来写火烧云的吗？是按时间的顺序吧。先写火烧云上来了，然后写火烧云的变化，最后写火烧云下去了。说的对，不过作者还运用了一种很妙的写作手法，展现了火烧云的整个过程。什么手法？动静结合呀。你看，开头两段写了大地万物被染上颜色，天空像着了火，这是静态的火烧云。中间部分写了火烧云颜色形状的变化莫测，这是动态描写。作者写法还真是高明啊，怪不得把火烧云写得这么美。哎，夫子，这火烧云就是晚霞吗？不错。夫子，那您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，叫朝霞不出门，晚霞行千里。我要趁着火烧云没下去，出门旅行去喽。哎，麻豆，晚霞行千里不是让你大晚上的出门啊。同学们，你们知道这句谚语说的是什么意思吗？